连捅自己的长官数十刀，并将他的死嫁祸给了因纽特人。回到营地后，大肆宣扬因纽特人的野蛮。他们以20户到50户的族群聚集，算算可能差不多有上百人。此刻正在向营地进发找他们复仇。三言两句令在场的船员无比恐慌。他这样做就是为了掀翻克罗泽船长的统治。得知事情后，克罗泽无比震惊，急忙叫来参事的船员问清楚情况。船员表示，一开始袭击发现了因纽特人杀了欧文。当他们赶到山顶时，确实发现欧文和船员的尸体，并以一种奇怪的方式摆放。在毫无证据的情况下，就判定是因纽特人所为，并将几个因纽特人残忍杀害。一听到袭击这个名字，克罗泽立马警觉起来，预感到事情不是想象的那么简单。况且在他的认知里，因纽特人都是淳朴善良，不可能如此野蛮地杀害船员。于是带着希尔曼一起检查了欧文上尉的尸体，看着上半身被捅得千疮百孔的欧文，询问起希尔曼这是不是他的族人的行事风格。希尔曼摇头否认。为了搞清楚事情的真相，克罗泽决定带着人去往案发现场。临走前嘱咐爱德华上尉一定看好军械库。